这个鱼塘已经有很多年没有干过了，里面的鲫鱼特别多。今天过来钓会儿，看能不能搞点大板鲫回去给老婆煲汤喝。中鱼了，今天的开竿鱼。哎呦，跑掉了！下了好大的雨啊！刚准备收竿回家，结果上了一条鱼。这条鲫鱼还可以啊，先给它弄上来。这鲫鱼不错吧？再来一条就可以煲汤喝了。中鱼了啊！看来下雨天这鱼口还好一些，可惜这条不大。这条鲫鱼不错，活力十足。嘿嘿，大板鲫一尾。又上了一条，这条也还不错，3两应该有啊。这下就有点尴尬了，中了一条鲫鱼，有一个钩子挂到树枝上面了，不知道如何是好。这条鲫鱼也还不小。还好这树枝不结实，鱼还没跑。又是一条大家伙。这鱼好像越下越大了，今天也有鱼汤喝了，就不钓了。看一下今天的收获吧。还不错啊，搞了7条鱼。你这咋钓的鱼啊这么大？好地方啊，2条够不够大？